黄色也有春天，连在体系上原住民。两年前还是蛇姬的林采缇，现在已经变蟒蛇了啦！看她当年去一周刊拍的照片，多辣！算了啦，反正她就算肿成蟒蛇，春天还是爆的。新欢就是这个瑞儿啦，至亲饶舌呢，还是原住民呢。你看，两人夹在一堆电灯泡约会，还被一周刊拍到夜唱。哎呦，亚柔还有一张模糊的吸吻照。安娜，反正仔仔的我爱的是蛇姬，蟒蛇就放他去吧。